怎么样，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我的战力有多少了吧？我现在的战力啊是315骨个啊，骨个什么概念呢？就这么跟你们说吧啊，就一整个门派所有人到齐啊，看到我也要绕路走，就这情况，哈哈，开眼坐骑啊，是不是贼帅？嘎嘎帅！就这情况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兄弟们，就这情况，你们来了都不用怕被人欺负啊！我跟你说，就我这小水平啊，还带不动你们吗？啊，开玩笑。